我的目标是今年的冠军。我的目标是今年的冠军。我觉得是第一个晋级的。我只想跟李现，昨天跑来感觉像抢我的感觉，挺喜欢我的嘛。陈毅老师让他有生理反应嘛？进去来做嘛。我觉得我今天会直接晋级的。他扛了个什么？雨伞。So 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，自以为是一个诗歌人物。有邀请，伞。真的就是太多题材了。